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黑。今天呢，我们带着我们的猫咪来做一个喵喵枪。首先呢，我们派出我们的喵妈妈，接下来呢，就是我们的邻里，背着邻居偷偷的喵喵他的喵。我们的小奶盖同学，接下来就是我们的新晋当家小生，小花生同学。花生，你在干什么？这个胃空牛，不要这么激动。